怎么了？你说呢1、2亿嘛，看你啊。你赔我手机，不，我赔你手机。你出去，你给我买过一个吧，我就放过你，不然今天晚上你连床你都不要上，我跟你讲。凭什么我赔？你敢说你没责任吗？那我什么责任？你说什么态度？什么态度？什么态度？那为什么手机会摔？对不起。有用吗？我为什么要摔我的？现在我摔我的就是原因就是跟你吵架。你看，真的坏掉了。现在突然就屏幕都不亮了，哇，摔得好碎了。我最重要的手机，我经常拍视频的那个手机，你知道吧？现在可是惨了。要么一起摔，那你可以，那就一起买个好一点的嘛。又不是我买，拿过来。如果是外屏才还好，如果是内屏你就惨了。我跟你讲，是不是你先生气的？如果是内屏的话，600多，怎么弄？怎么弄？你就说你出多少，还是全部出我有什么责任啊？来，手机拿过来，给你，我要转50块。？50块你修什么？手机壳都买不到，1万块钱转过来。我很想换手机了。我可没摔你手机，我告诉你。我说我摔的，虽然是我是你你现引起在这个的。手机应该要摔地板了。有本事你把你的手机摔的，一起同归于尽。吵架这东西，一个巴掌你拍哪里会拍得响？那你对呀、一个巴掌拍不响，所以你也要有间接的责任，你知道吗？来吃饭。你觉得我吃得下吗为什么？500、600块钱呢，大哥，与你没关系吗？有什么关系？这个我无缘无故摔手机，我吃饱撑着，我有病。你是想换手机就说，是不是？因为我所有的东西都在这个手机上面。干嘛去啊？当然是修手机去，那我用什么呀？要不我们马上换一个新的吧，给我。走走，快点走。你要是敢骗我，你就不要上床，你我会把踢到小床底下去。我包呢？你帮我拿着。超过500块，这个钱就你付。如果只是外屏坏掉，这个钱我付。谁带来？快点吧，钱准备好啊！钱拿过来，我要换手机。我转给你，我扫你。多少？我扫你。你在现场给我买一部。现场拿，随便拿。随便拿，你，然后我拿了我就跑是吧？对啊。啊，你扣押在这是吧？能跑多快跑多快。新出了一款90X90，快点。X90有什么用啊？你不是叫我买吗？随便选。吵架呢，就是说我把他手机拿过来看一下，他就是非常不乐意的那种表情哦，气得我直接把我的手机给扔到地板上去了。我这个手机已经拿去修了，500多，我的天哪，这个代价也太大了，吵一架500多就没了，陪伴了我2年的手机呀、最好洗干净一点。要不然你就赔钱，要不然你就好好干活，天天干活。我想想都气。你转过来，转过来。你的枕头，晚上你就睡这边，我给你拿被子的。你们2个睡这边。不要。过去。你还好意思在这睡呢啊？你给我出去！不要出去。出去！不要。你给我出去！不要。你还好意思来这睡呢？不要出去。春光乍泄。